然后现在可以看到就是显示时间，然后我现在先改 alarm 20秒，然后现在时间14，然后就响了，然后它会一直 loop， 然后我现在要先按懒人按一下，然后刚才是我在28秒按下，所以等一下看一下，应该10秒左右之后会再响。对吧？只是10或11秒，然后它也是会一直叫，一直叫，一直叫。然后我现在按取消，你按错了，这个那个你按到4×4哦，这个，然后就不会叫了。好，然后还有呢？就是设定时间的设定时间。